我看一下他们要下山了不？吃完没？吃完拿到直播间。蒙总呢？蒙总是不是在崇州啊？蒙总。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没点出来哦？2个早吃了，吃的合计面，哎呦，辣得很，那合计面，还好流了口水，我好辣。去雅安干啥？雅安本来那边还不是很好的资源。啥子说？又不来风了，妈耶！看到这里旋，太热了。你说没来了，它也有。来，还在飞。婆婆带的肉都没拿过去。哎呀，她怎么没拿过去呢？那她打起空手过去的。我都想吃那个慢慢整那个烟酒。多少回去了，还是有点慌。对呀，头发都抽掉了，一般被人搞过一次的他都不吃。哎呀，还是坐到我他妈的骨头始终不得行，我要去搞个板凳在车上放着。欢迎战狼。我们现在是干啥子？下播换地方。往哪里换？往对面上换。下播了吗？下播了。下播了，换地方了。感谢这个 YY 郑大哥送的21个大啤酒，感谢大哥。YY， 感谢大哥，感谢大哥。你去把大树那给我挖了，你们带锯子没有？哎呦，难，太难搞了那我。哎呀，换地方走。不吃了就走了，不吃。还讲究嘎，真的是还有点讲究啊！要不要送工具？这个大哥是哪个大哥？YY 正。哎，你的驾驶钱拿下来啊！我拿的手机的嘛。我们好懒呀，这个人呀，懒得很呢。你说那边地过我不可以吗？我不可以噻。换我银子哥啊！当心没得信号的啊！我先去把我发坐标给你。锯子我等一下去拿。好嘞，你把坐标发给我嘛。要得我就先下楼啊，这里没得信号的啊，到时候去看一下子啊，去看一下子。那个YY这是哪个过来把名字改了的？是不是？这不可能是申哥噻。应该你发坐标我给你送过来。应该不是申哥噻。
感谢我整个的啤酒大队啊！是哪个？我没想起来呀。是哪个？你提醒下子我你之前的名字。欢迎我卡车大叔。应该是谁的小号？发到我微上啊，没改，我只是喜欢混。应该改了吗？没改哦。我们都互相关注了的嘛，大哥。都给你关注了。好的，大哥，感谢你的支持。你在哪里嘛？你在哪里？我听过的。你在哪里？妈呀，喝点水，吃点葡萄儿，吃点辣条。石膏，我晓得了。眉山附近的嘛。人寿石膏，我在那边搞过风。给拿到风嘛，给他们摆好龙门阵就下了，没得信号的了。我倒车了。倒车。石膏。你们那边有没有山嘛，大哥？欢迎我同学兵哥。哎呀，太阳晒得我脖子都扬起来了。有啊。是金环吗？还是树峰哦？慢点。大树峰搞没有？在等你啊，等你来搞。树太大了，一抱都抱不到。准备要换地方了，换地方看一下嘛。我回去肯定还是在晚上再回去，是不是嘛？你白天反正都在这边，还是要在其他地方再去看一下，多换几个点悠一下。因为中午嘛太热了，不容易来的。风儿大哥，我们现在重来。里面应该就没得信号的了。大哥去。你那块的信号就不好了。没点关注的哥哥姐妹点个关注，我们等一下估计就要下。关注的哥哥姐妹点个关注，我们等一下估计就要下播了，就没信号了。风怕是热，还是怕热？他怎么可能不怕热嘛？感谢老板的关注啊！好久石膏我评论区，主要是那不是很熟啊，也不知道那边的山怎么样。感谢我郑哥的大啤酒大队，谢谢我郑哥。你可以搜一下那个你们那里到我们这边有多远？但是这个地方我们准备换了啊，大哥你可以下来跟我们说一下嘛，我们到时候发个位置看一下远不远，看一下那边的山形怎么样。主要是郑哥，我们在二维地图上面看一下那边山形怎么样，你到时候给我发一个那个大概的位置啊。感谢隔壁老王大哥的关注啊。汗水又出来了，太阳一出来了就真的是，真的是不好耍。欢迎铃铛大哥，再次感谢我郑哥的墨镜，追风岛那个，真的是我觉得。风岛那个，真的是我觉得。风岛那个，真的是我觉得每天是早上是起早，晚上是贪黑，中午是暴晒，然后这种感觉就像飞上了天空一样。不摆了，感谢嘉豪大哥送的粉丝灯牌。谢谢我郑哥送的烟花浪漫的花火，我看得像烟花，就是浪漫花火，跟烟花差不多嘛。刚才打扑克的时候，我郑哥在的话，我估计我都不得输。对，我也觉得。我估计我都要赢。分分钟就赢了。输了。今天把我热惨了，电池突然没电了，你那个电池快丢了，你那个电池。
你这个穿的衣服，如果是没电池的话，真的是打脑壳啊！感觉人家在里面，在那个衣服里面哦，窒息啊！这个天我自己在空调里，感觉自己还活着。欢迎一直都是你大哥，在。